在台积电一路创新高的过程中，对，等于过去任何时候你只要拉回有买的话，到目前为止都是赚钱。那个有一个分析是讲5000，啊5000的话，我等于打7折嘛。光凭台积电的话，真的到3500的时候，那就47000嘛。哇！然后再加上其他科技股一起上去的话。大家好，欢迎收看富足金周期，我是主持人王志玉。台股实在是太疯狂啦，而且我们的护国神山台积电呢，也不断的往前冲，涨这么快，这么多。有没有过热危机呢？到底接下来护国神山我们应该怎么看待它，怎么操作？今天我们现场就请到了总体经济学家吴嘉伦老师来跟我们分享。嘉伦老师好。志玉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先来看在网络上问大家了，问这一题台积电股价创下历史新高，现在还能追吗？哇，你看有80%的人都说这个 AI 长线需求不担心就追上去，但是呢大概有18%的人觉得有点担心会崩盘。所以呢这个问题我要请教一下老师，你觉得这样有过热吗？会怕吗？两个回应，第一个人多的地方不要去，也过热是有些人认为这个过热的，那你就等着捡便宜，拉回的时候可以捡便宜。正常来讲的话，这个表示说产业面、基本面，因为前景看得到，所以才会有这么多人比较明确的表态。对，是这样。那因为基本面、那个产业面的确，台积电以及它的相关供应商确实有很大的成长空间。原因是台积电的资本支出的确高，而且持续。对，这件事情就保证了它的设备供应商这些有订单做嘛。对，所以呢，设备供应商的部分、供应链的部分跟着台积电水涨船高，是这个原因。是，所以呢，这个虽然有点过热，但是我们可以等拉回，然后再进场。那我们就要好好来检视一下，那台积电的基本面老师怎么观察了好，我们要带您来看，这个是台积电的一个股价的月线图，我们拉出来给大家来看一看其实可以说，几乎就如同老师讲的，台积电的一个基本面非常的确定。所以呢，即便是中间有一些波折，然后各种事件，比如说川普总统的关税，然后比如说中东的战争，然后或者是有一些这个地缘政治的变数，你都觉得台积电好像短暂的拉回一点点，然后马上又冲上去创新高，所以这个趋势会一直持续下去吗？对但是不是马上，有时候2个礼拜，有时候2个月不一定。但是呢，过去疫情是2020年已经是超过5年了。我们讲过去5到10年，对，甚至于拉得更长，拉到这个金融海啸时期，从那边算都可以过去20年好了。你会看到台积电真的有拉回，还盘整一下，对不对？但是到目前为止看起来，所有的拉回整理都得到反弹，而且呢，跌多少反弹多少，然后呢，继续涨，创历史新高。到目前为止，你不管看过去5年、10年、20年，无一例外。对，在台积电一路创新高的过程中，对，等于过去任何时候你只要拉回有买的话，到目前为止都是赚钱。即使你最近在高点追的话，你将来还是有机会赚钱。原因是这样，台积电因为国内外产能陆续完工量产之后，它的营收获利会上升。然后一开始有人担心说，你去美国设厂的话，那个成本比较高，会打击到你的毛利率。万没想到，如同我之前有大胆预测过的，对，毛利率不是跌而是涨。你知道为什么？你现在看数据，去年的那个毛利率第4季是62%，62%，今年第1季说66%了，这哪里是制造业？制造业有这毛利率，对吧？因为台积电在海外产能的扩张，挤压到它的竞争对手，它的竞争对手更悲惨。你不要以为台积电成本高好像很不好，你就看它的对手们更惨，订单流失更多，结果呢回来撑起了台积电这边的毛利率。大家要了解，不要只看台积电自己你可能会成本走高，不利你的毛利率。问题是他的对手更惨了，他的对手被台积电的产能挤压，被台积电的这个技术优势挤压，结果他们节节败退，当然帮助台积电拉高它的毛利率嘛。那就是说台积电都会拉回但是呢拉回都可以买。真正的问题来了，就是台积电到底要涨到什么时候，对不对？那很简单。因为我们现在碰到的是产业革命。30年前那个1990年代是那个 IT 革命第一次来当时一开始很多人也看不懂，没有意识到它是产业革命。
然后后来降低利率以后出现的是房地产泡沫，然后现在呢是 AI 产业啊，产业革命。那产业革命一开始的时候，大家只觉得说真的吗？半信半疑。对。可是后来发现，基础设施投资完了之后，接下来有各种商业应用在平台里面开出来。对。然后呢，各行各业从大模型变小模型，大家开始做 AI 的那个应用啊，对不对？投入于 AI 的使用，然后改变很多东西。然后到最后呢，滚雪球，大家发现，哎呦，这个信心大增啊，然后就开始进入第3阶段，就是过度投资过度评价，overvaluation 过度评价，然后就是泡沫化啊。所以我们现在才第1阶段。对，所以将来一定会泡沫化。然后泡沫一定破掉，但是那是将来。是将来。对，现在的话呢，因为还在整个产业革命起跑阶段，还不是最后冲刺阶段，还非常初期。对，所以呢，你如果在一开始的时候跟泡沫对干，你会被泡沫淹没。到了后来的话，你跟泡沫对抗，你还有可能被轧空。你一定要等泡沫真的破了，你再来嘲笑它。千万不要跟泡沫过不去啊！对，所以呢，这个大家现在根本就是还不用太担心，刚刚开始而已。但是问题是，怎么刚刚开始，台积电已经喷发了，感觉火箭升空，涨这么快？真的好吗？我想请教一下老师。虽然我们看他的一个财务预测，会觉得如同刚刚那个江龙老师讲，他毛利率真的非常高，然后 EPS 呢，大家也都是每年的往上调，然后高还有更高，然后你看到他的数字会觉得非常惊艳，那个眼镜都破好几只，这么棒，但是涨这么快好吗？不好。是不是？我们凭良心不好嘛，对不对？那你觉得怎么样 tempo 比较好？你只要敢买就好了。你又说涨那么快不好，但是你要买啊！就算它再怎么涨怎么快，我们还是要买。对啊，好，现在看我们估计一下毛利率的话，现在是从去年第4季的62%到今年第1季的66%。对，所以呢，你这里把它稍微浓缩了一下各缩窄一些那问题是65%、66%其实已经很好了，够了。不要太高了，不要太高了。好，再来 EPS 是这样去年66，今年很多人看在85、95之间，或者95到100了。那我们如果用100来算的话，大胆猜测一下，比如说接下来可能120，再下来140、150就是大概20块、30块这样的增长，这个幅度算保守。你看从66到这个今年的那个86的话就，也是20块这样子那我们演算一下如果假定我们3年后 EPS 上看140的话，那我们也测算一下140乘以25的本益比那是3500。如果150用23倍算的话那就3450，150块的那个 EPS 用25倍算，当然超过嘛。所以我们用低一点的来交叉比对的话，发现就在3500附近。所以我是预测说有机会看到35003500。那看到3500的话，我们再进一步说，那大盘要多少，对不对？那光凭台积电这个部分的话，你知道台积电涨1块钱，到大盘大约涨8点。我们用2000算好了整数，然后2000到3500就1500嘛对。然后8点的话乘以8就12000嘛大盘指数35000好了，加12000的话还有47000嘛。哇！所以我之前就保守一点嘛，我就说42688就是4万点再露个头，42688，这样也比较有机会。但其实光凭台积电的话，真的到3500的时候，那就47000嘛。哇！然后再加上其他科技股一起上去的话，那一定过5万嘛。理论上我们应该讲的是比如说有机会看到大盘了5201452014，这有什么谐音我爱你一世，我爱你一世，好像很棒。应该说52013好了，我爱你一生。好，当然还有人看台积电看5000了那个有一个分析师讲5000的话，我等于打7折嘛，保守一点嘛，我们不要像人家，所以人家还冲更高，其实有人喊6000了。坦白说正常，你知道为什么？正常吗？因为台股呢这一次不但获利在上升，你看去年的经济增长率8.7%，今年估计7.6%，可是第1季就已经13.69%了。所以第2季再怎么降下来，可能也有10%以上。那上半年的话超过10%，你下半年要怎么衰退才能够让你全年经济增长率降到7%？所以到时候可能又要再上修。今年说不定有机会看到10%的经济增长率。那在这种情况下，很多股市、很多产业领域都会得到乐观跟信心的。对，所以
那个过52000的话，可能性是很大的啦。所以我们根本就不用担心台积电，买就对了。我说42688现在已经站上4万了，一点点的距离啊。对啊，所以说不定今年就看到42688。现在大家都不断上修，然后一下就到了，上修之后又到，再上修，不断的往上。这就是老师所谓的现在是整个产业革命的最初期，就会出现这样大家很疯狂的状态。不，那当然现在还是合理的疯狂，这还是合理疯狂。有一天是不合理的疯狂。不合理疯狂，那你一定要再上节目来提醒大家，现在合理的疯狂，好不好？所以我们不要错过。刚刚老师讲，你如果现在错过，你就叫做被泡沫淹没，太可惜了哦。好，但是我要问老师的是，台积电一枝独秀。它后面有非常多追兵，对不对？我们来看最直接追兵，当然就英特尔跟三星。过去我们会这样开玩笑的讲说，他们看不到台积电车尾灯，但是呢，当然他们也在各自进步当中。所以最近我们都看到各自有一些消息，所以这些消息你到底要怎么判断它？我就要请老师帮我们看。比如说英特尔他说，它的良率已经开始提升，然后它有跟 CoWoS 另外一种技术，也是先进封装技术，要拿来跟台积电 PK。那三星呢，他也讲他的良率也开始慢慢的往上提升了，所以我们其实不能够这个期盼你的对手一直在原地不动，他们也是往前追赶，但是他们这样的追赶过程当中会撼动台积电吗？还是会抢到他的订单吗？抢订单是肯定要，因为台积电的客户都会想分散来源，不要全部集中在台积电。是，万一台积电这边有什么状况的话，那糟糕了，他们要有替代来源。所以呢，如果台积电的主要对手就是英特尔跟三星能够良率追上来关键的我们直接讲了，就是先进的封装测试了台积电的那个优势很大的一个部分是来自于先进封装测试，第二个部分才是来自于矽光子这个部分英特尔在先进封装这边追上来那三星在良率的改善追上来，对台积电来讲，这个算是不错的消息，因为台积电就真的不用担心被反垄断调查，所以这反而是好消息。你的竞争者的进步，其实对台积电来讲是好消息。竞争对手活过来了。他本来快死掉了。有道理。所以如果你的竞争对手全部死光了，你反而一个人这样反而会被反垄断调查。对。然后现在的话呢，反垄断调查的那个顾虑拿掉了，不用担心。那台积电反而可以放手冲刺。所以呢，对台积电来讲，反而市场秩序会比较稳定一点。台积电就不用承受来自美国政府的压力、川普政府的压力，让他去救英特尔了，让他去干这个干那个，然后他们也会很高兴说，不错。我们的美国之光回来了对不对？那台积电本身自己还是持续的在扩厂当中嘛？那除了在海外扩厂之外，我们看到在台湾，它也到处还是持续的在找地，还在扩厂。像龙潭本来这个地方停摆，然后现在又好像说，当地的这个反弹的声浪，想护国神山还是好棒，然后又 OK， 可能又要在那边做一些这个先进的封装的状况，所以台积电也是持续的扩厂，就是因为它对手活了嘛，所以它可以。更是这个放下心来继续扩厂，对不对？对，然后现在一个简单的那个情况简单理解的情况就是需求爆发的太厉害，所以即便对手活过来，台积电的接单可能还是满。他现在在盖的厂的产能都被包走了，他现在一完工就是量产，就是直接接单了。所以呢，根本没有这个订单不足的这些问题，没有这个问题。他现在是什么？他还在拼命新建，因为产能还是不够所以呢，它的营收获利的增长、毛利率的增长可能都还看好。所以呢，我们的护国神山这个老师说这个很强，然后呢3500应该没问题，甚至还有看更高的。所以呢，任何拉回都是买点，对不对？不担心，有信心，好不好？永远有信心。你补充一下你买台积电就是在买台积电的前景。然后呢，你也可以顺便去买它的供应链，因为它的供应商会跟它一起长大壮大。然后呢，你买台积电的前景，就是在买台湾的前景。你对台积电的那个未来走向有信心，就表示你对台湾的未来走向有信心。所以这里面买台积电不只是国外法人主权财富基金那些的调配现金，因为他们发现买台积电很好买，卖也很好卖，市场流动性够，而且都是这个所谓国外的那些大型投资基金主权财富基金等等是他的那个这个投资人，对不对？所以呢，你去买卖台积电的话，有这种额外的好处，就是市场流动性，它是一个流动性很高的一个很好买很好卖的一个标的而且你可以做短线，也可以做长线是。就做长线的话像有些人可以买零股。有个学校的学生研究生他手上的钱有限，他买20股买820哇，那也赚很多对，加减赚，学费都有了，加减赚，生活费也有了。那有个企业家也是去年听我演讲，他真的去买500张，哇， 920块
平均价格在降，哇，都翻倍了嘛，对啊，对，所以呢，你要做短线也行，你要做长线也行啊。就如果你对台积电的前景有信心，等于你对台湾的前景有信心，是你长期持有台积电，有什么不好？在那边提心吊胆，担心这个担心那个，哎呦，不要那么小家子气哈，不要担心。我觉得在这个时代的这个台湾人真的很幸福哦，这个有一个全世界撑起全世界 AI 发展的好公司就在台湾，所以呢，你这个好好持有它哦。再补充一点，那个去年5月，川普去中东访问的时候啊，争取到沙特阿拉伯的，还有卡达，还有阿联酋的那个 AI 投资啊。那补充说一下因为这些中东国家啊。最大的产业当然是石油产业、能源产业，但是他们也担心将来所谓清洁能源、绿色能源出来会挤压到石化能源所以他们在经济转型，希望培养其他产业，除了能源跟石油跟那个观光以外，还有没有别的产业？结果川普居然给他 AI， 所以中东国家乐欢了，他们有那个设厂的土地、有资金还有电力供应然后适合 AI OK 啊，对不对？那他们很高兴有另外一个产业能够培养起来。这些中东国家他们的语言文字也不是英文，对不对？那主权 AI， 他们要成立自己的数据中心、算力中心等等电力中心。结果呢，这些庞大的资金因为要做基础设施投资，全部来台湾下单嘛。哇！你现在就明白为什么为什么台今年的天上去第一季的增长率可以到13是，对不对？大家都要发展 AI， 因为订单太多嘛，对，订单大量涌进来，所以台湾的生产、出口这些都创纪录嘛。今年的那个对美国的贸易顺差可能会冲到2000亿美元，已经接近天文数字了虽然有人更高了我们对岸更高，但是呢，以台湾来讲的话，经济增长率这么高，对美国贸易顺差这么高，然后呢，台积电的整个产业的接单这么旺盛，然后你在那边会觉得说这样涨太凶。那你要怎么涨才让你不会觉得涨太凶？正在产业的刚刚发展的初期，所以先不用担心。那另外我就想要请教老师，那我们常常这个除了护国神山之外，它现在还有护国神山群，还有哪一些的产业老师觉得接下来我们可以注意呢？把它分解下去嘛那个晶片跟 AI 这2个领域里面晶片的部分，首先你在那个大数据里面搜寻，你那个记忆体要够大，所以记忆体现在很旺。它原来记忆体大家都觉得好像大宗商品一样在那个什么卖场里面小咖啡缺货，现在变成缺货所以本来1000块左右的一些硬碟，现在都变成要4000、5000吓死人。再来，你跑这个 AI 的话，需要用到电力，算力及电力这个电力及国力就是国力就是算力，算力就是电力了所以重电设备重型电力设备，不但台湾，美国也要很多国家都要，因为要提高这个电力供应嘛再来。你跑的结果会热，对，所以要散热。散热的话，从气体到液体，然后现在可能到新的设计就是将气体、液体都混合起来，变成一个系统如何能够有效、高效率的来散热好，接下来的话就是那个速度传输要细光通讯然后再来要低轨卫星，东西能够传输是。然后呢，接下来的话就是那个无人机，无人机有商业用，有军事用，那无人机后面当然。讲 AI 的话除了软件有各种大小模型让你跑，那是软件什么 ChatGPT 那些都是软件，然后再来就硬体实体的部分就机器人，各种机器人、机器手背等等。那机器人要加一个 AI， 有智慧的机器人然后呢，最后的话这些都应用到军工产业。那现在欧洲国家肯定会面对美国可能要撤军，甚至于退出北约，所以呢他们会增加国防预算然后呢。日本、台湾菲律宾这边都会增加国防预算然后中东国家当然也是大买特买，被伊朗修理到了所以可以预见的未来3到5年的话，军工产业的订单会增加，而且将来还有很多的 AI 需求会开发出来所以 AI 这边的需求的爆发程度，一开始连魏哲家自己都不太相信，去拜访客户才发现需求是真的就这样，所以他才敢去扩大资本注入。你知道你设了厂以后订单没有了，你完蛋真的所以他一定是让产能不能超过需求太多，所以一定是需求100的话，我产能大概只敢做到70、80。所以他现在扩产成这样子，他一定还没有达到他完全需求，对不对？对。所以这个台积电这个在老师跟我们好好的分析了一下它的基本面之后，大家都不用担心的好吗？这个路还非常长，过程当中任何拉回应该都是一个很好的买点所以我们大家就一起加油了好，那么今天非常谢谢张老师来跟我们分享这是台积电它的愿景还有它目标价，老师告诉大家了。那不晓得
你的台积电买在多少钱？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咯。那么今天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回见，拜拜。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就能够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最新消息咯。